我係傲然哥哥啊！我今日想分享嘅故事叫做兩隻小貓。小花貓是個獨生女兒，一天媽媽帶回來一隻小黑貓，取名小黑，成了小花貓的妹妹。媽媽很喜歡小黑，讓它和小花睡在一起，有好東西先給小黑吃。小花的玩具，媽媽要它和小黑一起玩。小花很不高興，在睡覺的時候，經常欺負小黑。它伸開雙腿躺着，把小黑擠在床邊。小黑傷心地哭了，媽媽很生氣地對小花說：你為什麼欺負妹妹？她不是我的妹妹。小花說：貓媽媽把小花留在懷裡，問你說誰最喜歡小花？小花輕輕地說：媽媽，那誰最喜歡小黑呢？貓媽媽又問：小黑的媽媽啊？小黑的媽媽死了，它沒有媽媽了。小花呆住了，它過了很久。它說：媽媽，你像喜歡我一樣喜歡小黑妹妹吧？我好欣賞小花，當佢知道小黑冇咗媽媽咁慘，佢就願意分享佢個媽媽對佢嘅愛。呢個故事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